Hello Hello， 今天吃抹茶甜品，来个抹茶班戟。抹茶红豆班戟，好好吃。哇，抹茶雪胖子，糯叽叽。抹茶千层，这一口抹茶红豆千层太好吃了，麻茶和红豆绝配。下午一觉醒来，就特别想吃东西。有谁和我一样啊，姐妹们？身体一难受就胃口大开呀。抹茶红豆千层，绝了绝了！今天就想吃这一口。好久不吃螺蛳粉了。久违的螺蛳粉更加开胃了，真的好好吃啊，姐妹们！最后一个麻茶5寸的小千层，抹茶奥利奥口味的，太好吃了！这么大一个才30多，值了值了！这是一个小千层，又是吃饱喝足的一天呢。最近要保护好自己哟，拜拜了。
哈喽哈喽，今天吃奶茶系列，